丽的牡丹，清新的荷花，憨态的小鸭，优雅的白鹭。您也想画出如此生动的作品吗？那就请您跟刘存慧老师学画写意花鸟画吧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带着大家学习喜鹊的画法。刘存慧，国家一级美术师，北京市特级教师、教授，现为中国民族画院副院长、北京诗白艺术研究会会长、北京美术家协会理事、北京朝阳区美术家协会副主席、中国书画研究会理事，师从娄师白先生，擅长写意花鸟画及山水画，尤以画风雨为佳。上次我为大家讲了八哥怎么画，为什么这2节课要连着说？是因为它在内容上有相似之处，所以今天我们从这儿说起。先拿几支小笔，咱们一起来探讨。蘸浓墨很重要啊。我在为大家讲的时候，我曾经提了，我说画喜鹊跟画八哥在某些地方接近。哪儿接近？就是面部，它的头部的感觉。我们先画它的喜鹊的眼睛，大家看看。我们勾一个圆圈，2笔，点上这个眼睛，啊。要注意的就是喜鹊不具备那个冠羽，就是它的脑门是平的，没有任何东西，因此这个脑门和鼻子，我们就把它用一条线画上。但是它的嘴也是3笔画，第1笔画口缝，但是它的嘴不要画得很长，画在眼睛的下边。第2笔是画上片嘴，第3个是画下片嘴，它是这样过来的，所以这个嘴不要很长。然后是它的头部，它也具备有耳羽，要点虚笔触，啊，在鼻子这地方出现点小的羽毛啊，然后它的下腮部，我们要点出它的羽毛的这种飞白的这种动态感。好，头部，这个头部画完了，要说画喜鹊的头不能画大了，画八哥的时候我倒没有说，我说可以夸张，这喜鹊不行啊。然后它的背部转过来，有2块特别明显的空白，这2块白就是白羽毛，在它的两肩上，因此我们要把这2块白保持住。所以现在画的这个结构关系，我们要留住它。首先在这儿要留1笔白，因此这笔白我们就要勾线，在那边适当的又有1笔白，所以2笔白有了。然后我们把背部的羽毛就画过来了，画过来的时候正好是虚笔，还有点飞白，就带过来了。啊，这个喜鹊是扭回头来一个动态。然后这个白羽毛这个位置，有的时候适当的可以加点皴擦，那是您为了让质感的需要。然后接着就蘸浓墨，蘸完浓墨以后画它的飞羽，分几级画，最长的那一级就是大羽翅，1笔带过来，然后2边画过来，哎，这样这个喜鹊要注意，该黑的地方在脖颈这个位置，该白的地方在它的2肩。然后前胸怎么办呢？前胸又是一条线，我们把它带过来，这样就保持了它胸部的那种浅色的质感。然后就是尾巴，喜鹊的尾巴是最有特点，它长，而且长当中还见笔墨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吸点水，放一边，选一个中号笔拿上来。刚才那支笔为什么要吸点水呢？不就是想让它这个笔在旁边别干，因为你这时候要画上几笔呢，是吧？这时候要调一点淡墨，调出一个色阶，再调点重墨，哎，让中号笔水分比较多一点。在这种情况下画它的喜鹊的尾巴，喜鹊的尾巴比较长，长的那个长度要超过身体
的长度。我们从内侧开始往外画，略微往上翘一点，1笔、2笔、3笔、4笔，1笔比1笔短。那边还有几笔呢，所以我们就适当的露一下就完了。有一点飞白，大家一看，哎，飞出一点点就可以了，别让它阴，吸一下，这样的喜鹊的造型就出来了。然后就是再用这个淡的这支笔画它的大腿的位置，然后把尾部给它略连几笔，这样这个喜鹊就成型了。长度有了，比例有了，结构有了，然后您再拿起你刚才那支小笔，蘸点浓墨，您再看它的整体变化结构。比如说肩部，比如说头部，还需要不需要加强？但是我讲了，头部不能画太大，啊，那么咱们就不要给它画得太大。头部的这空白可以不可以挤一挤？可以，头部不要这个白留太多，那我们就挤一挤。哎，好，画好了。这时候还可以弄点小笔在后边，把这个羽翅再勾一下，是吧？画好了，然后就是它的大腿，腿也是黑的，因此我们就把它画到这儿啊，张开，哎，画好，站住，一个立式的姿势站好。嘴的颜色，拿另外一支小笔，蘸点淡墨，略微蘸一点焦茶。我说过，嘴的颜色也是黑灰色，所以你这个时候才可以把它涂上黑灰色。啊，眼睛我们得涂点色了，所以这支笔略微蘸一点黄。这时候您就开始把它的眼睛画上，飞白要留住，也就是高光点要留住，然后从下往上一燃。好了，这个鸟基本上这个鸟就画完，然后看看造型笔墨，如果觉得这个鸟笔墨哪儿缺，也肯定就是在这些地方缺，其他地儿不会缺了。颜色该有的全有了，一只鸟画好，笔墨也有，干湿浓淡都有。这是一个动作，另外一个动作就是喜鹊的动作，尾巴特别容易造型。我刚才已经讲了，如果尾巴造型，我们可以不可以先不画头，先画它的身体？大家跟我试一试啊。另外一个动作，比如说这样画一只鸟，先画它的背部、颈部，然后把它的肩部勾出来，背部、肩部先勾出来，然后分级画出它的羽翅，飞羽画出来，分级画出来。你看，先画头冲右下方啊，然后重点我们要看尾巴的动态，然后拿起那支中号笔，调一下墨，也要从里往外画啊，留下一点白，尾巴根的白往上画，往上画，1笔、2笔、3笔，往上画，翘起来，好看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我重点要说的是，这尾巴决定鸟的动态，因此，哎，画起来，好，往上画，有了，然后再看它的身体状态，哪儿需要加强？翅膀、肩部哪儿需要加强？翅膀，啊，哪块黑还需要调整？它的前胸在哪儿？前胸是必须得都勾吗？那个勾了，这我不勾，我老想变化变化，行不行？行，那您就把它画成淡墨的，但是要淡一点，不要太重。然后您就把它大腿画出来，你看这么一画，哎，画面就有了。现在这鸟就差头没画，然后头部你拿起那支小笔，蘸浓墨，看这个头的姿势，这头的姿势我们尾巴冲上翘了。头再冲上翘不好看，那头让它冲下一点，因此这个头部我们这么来了，这样画头部，从下扭着身子，侧着头，把头部画在这儿。大家看，这么画好像你就更觉得自己容易把头的位置画好。
然后把它的眼睛勾上，在这个位置，把嘴的口缝画出来，鼻子画出来，上片嘴画出来，下片嘴画出来。哎，画好了。这头是扭过来冲前的，然后把它的耳羽和眼边这些线给它点出来。哎，这鸟是这样的，我们觉得也很好。这时候我就拿起那支中号笔，有淡墨呀，把剩余的这个部分把它勾一下，面部、脖子、脖颈，哎就行了。这鸟可以扭过身子向下，一只鸟就画好了。然后就是看它的形态姿势，腿在这儿，画好。另外露出一点，这鸟就画完了。这两个鸟出来了，形态有了，两只不同动态。好，下面我再画一个，我就画一个前胸露的大的。我这回先画前胸，是吧？再画8根，那个时候我跟大家说过，可以先画前胸，这喜鹊也可以。我们画一个，啊，前胸，大家看，画点淡墨，然后带过来啊，好，然后就是羽毛，哎，我们画点小笔触，在上创造点关系，哎，创造点关系，然后就是画它的头部，这会儿注意了。头在上方，也让它向下看，啊，也让它向下看。头部在这儿，后边脑门这个位置要有点重墨，画在这儿，然后画它的口缝、鼻子的位置。上片嘴的位置，哎，你看这样一画，这个鸟就很自然的形成了一个3只鸟的呼应，神态上。好，然后就是它的脖子的位置要有中墨，然后翅膀一定要空白，翅膀空白，然后后背要有中墨，你看，然后到飞羽要有中墨，你看这就很自然的就皴擦过来了，有时候就一笔带下，你看这鸟就有了。所以有时候画这个鸟，画熟了以后，你是笔墨熟了，造型自然熟，是吧？哎，下面要注意什么？又是那尾巴，拿起刚才那支中号笔，吸点淡墨。这尾巴也不能画直了，也要翘着，因此这尾巴是这样出来的，一个、2个，你看，尾巴画出来了。这个尾巴画的没有那个重，然后尾根这地方可以重一点，你看。我刚才那只喜鹊在画的时候，也是尾根带着大家皴擦了几下，这也是，你皴擦几下，这不就好看了吗？啊，然后再拿起那支小笔，把它的头部根据现在身体的状况给它补齐。我觉得应该补点虚的，好看，显得有味道，因为有点皴擦嘛。然后我再蘸点浓墨，把这只鸟的大腿的位置给它画出来。这样我就2只、3只好都处理好了，3只鸟一画，形态不一样，组成一个画面完全可以了，有疏有密。站在什么上头？人们都说喜鹊登梅，梅花我可教过你。这时候如果你要在上头画一串梅花，我觉得不难看，因此我想带着大家把它画了。这时候就拿起有一支小笔。就蘸点黄颜色，白有没有？有，我们还真带着呢。那就把它拿出来，把这支白挤上，在调色盘里。大家也是挤点白颜色，然后用笔根蘸白。你看，用笔根蘸白，用这黄颜色的笔根，笔尖略微加点焦茶，就这么一个色儿。我们画点花，在哪儿画？先别在鸟周围画，先在一边画。你看，黄颜色。这会儿又复习了一次梅花的画法，我觉得很有必要，我也觉得很有意思，是吧？所以大家学起来也应该是有这种同感，啊，点几个黄，
然后这边再点，然后点完这几个色儿不能都一样啊，是吧？都一样，我们觉得好像不是我们要练的一个结果，所以就时不时的就加点焦茶在里边画进去，让这个色儿改变一点，有点层次感。你看又加点焦茶，有点层次感，有层次感就好看啊。然后再看这个黄颜色的疏密，还得有点层次呢，有点距离，是吧？有点疏密组合啊。然后上方远处略微点一点，哎，这构图就定住了。这时候就知道将来这枝奔哪儿穿了。你看这黄颜色就分布不均，有多有少，然后把它放一边，拿起那支小的勾线笔，蘸点胭脂，再蘸点墨，你看就不一样了，暖色的重色调，是吧？我们开始勾它的花蕊，把它勾勒，这边也是勾花蕊，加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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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勾完了，不错。效果出来了，这边也是加点，这边也是加点。这时候老师给大家补充一个知识，就刚才老师画这3只喜鹊都是站立没有飞，因为我在上节课给大家画8个的时候画过一只飞的，那只8个的飞的那个鸟，您把尾巴改变一下长度，把前面的冠羽去掉，就是飞起来的喜鹊的感觉，只不过后背上你要留块白。如果是灰喜鹊，我们后背要加颜色。我们现在就画成不是灰喜鹊，但是只要在后背上加上灰色就可以了，啊。然后画上梅花，点好，这边也是，开始连枝，拿起中号笔，调点淡墨，蘸点焦茶，连这个枝，这个枝要注意，要跟那3只喜鹊站的位置衔接在一起。你让它得站在那枝上，站在枝上，我们就要注意它的角度。你看啊，怎么才能站枝上？它得有一个枝能站上，你看，是吧？然后这枝肯定是哎带过来的，然后你再说这枝怎么变化的空间，吸点水，注意，这枝要站上，你看，注意啊，要站上。这个鸟站在哪儿？站上了，啊，好像这个很容易锻炼你在构图上的和笔墨上的这种形成的感觉，站上了。然后这只怎么站？这只是另外一只，要站上，站上。注意一下怎么穿过来呢？你从鸟嘴前面穿，肯定不行，所以你这笔要虚接。怎么虚接？注意啊，淡接过来，淡着接过来，不让它实接，你看就要出来了。特别是这边接，这边不接，尤其那鸟身子前面那块一定不能接死了。如果您把它连上就不好了啊。带到这个枝上，哎，画面就形成一个构图，3只鸟都站出来了，哪个也没有被一个枝给挡住压住。好，下面我就细画。细画，好，哎，小枝一画，是吧？然后参差一下这结构，带过来，带过来，好，这儿不要接，你接着就把尾巴给吃进去了，没有了。然后不接怎么办啊？不接这要这么虚接过来，你看就没事了，接过来，这样淡着衔接过来，画面就可以了，正好错落开。然后又蘸点浓墨，把下面的小枝画了。下边这小枝画的时候也是，哎，因为我们画的是鸟，你画的是喜鹊，所以这些小枝在画面里它终究是背景，啊，但是要看出你的笔墨，看出你造型，看出你前一段时间练习花草、枝条、行笔、组合墨的水平。今天还真体验了一次。您自己给自己做了一次测试，啊，然后这边也是把它画过来，
怎么加小枝？想一想啊，怎么把小枝做成一个六字组合法？说分离呀、重叠呀，等等等等啊，并列呀。看这画面，怎么把小枝画得更美？有了，有了。好，现在画面就比较完整了。然后点点黄花，拿起那支黄笔，吸点水，稍微调点交叉，采取哪种形式？这时候我就要问了，是继续采取画花的形式呢，还是采取那种破点的形式？这时候应该大家感到，我既然说这个，肯定是采取破点的形式。啊，就这种形式，你看，点，你看，没有画花，你看，它就好看。哎，也就是花的那种气氛嘛。你看，它有这种形式，它就美啊。中间也是，这地方有点花衬托一下，不更美吗？是吧？然后吸点水，又蘸了点交叉，甚至有的时候都蘸点紫红都不要紧，它就是在里边起一个造气氛的感觉。你看，它就美。然后蘸点水，一直画过来到这儿，你看这画面，这没问题了，画面非常舒服，啊。这个时候，如果老师想为你做一件事儿，什么事儿呢？就是告诉你，老师想把其中的一支喜鹊改成灰喜鹊，因为我讲了，你调那颜色我没让你用呢。这时候我把一支改，然后，比如说我先改它，让大家看看，因为颜色已经有了，构图都有了，用什么颜色改？这等于老师加了一下色彩的关系。花青挤上，白颜色挤上一点，好，拿一支小笔，我看哪支就是这支。啊，把它的黄颜色调整一下，调花青，调点白，好，就这个颜色，花青加白的颜色。特殊情况下加点交叉，花青加白的颜色我画，这已经干了。首先看干没干，然后把它的后背加上，这后背一加就是灰喜鹊了。啊，注意加到这儿，羽翅后背。加好，加到脖颈这儿，脖颈是黑的啊，尾巴看干没干，得干了，然后再调点白，干没干，得干了，然后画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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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画过来，这颜色可以压墨，颜色可以压墨，压墨没有毛病，也不难看。灰喜鹊，然后它的前胸就不能纯白了。略微带一点点色儿，带一点点暖颜色，啊，把它染一下，稍微的染一下，就留出肩部2块白，白羽毛、白斑痕、白痕迹。用这个色儿再把另外一只做了，就是这只背部。您这时候在做的时候也是千万要记住，您这个喜鹊的原来那个墨底子是不是干了？一定要确定好这个，如果是干了，我们就没有问题了。啊，然后把它画出来，尾巴，尾巴，啊，尾巴涂上灰绿色。好，2只画好了，看这个颜色准不准？不准您再调点蓝进去，啊，在墨上压，就是这样。好，灰喜鹊画好了，怕它阴，您可以吸一下啊。2只都画成灰喜鹊了，各位，那只就没有必要画了，因为那只如果是画灰的，也就是把尾巴染一染，因为背部它那个灰颜色在后边呢，所以也就染一染尾巴就行了，啊，就能形成灰的感觉了。背部就有一点蓝，就不画了。好，画好了，1张画完成。喜鹊也把它的色彩讲了，画面构图也有了，花儿爱什么样什么样，不处理了。再处理，就画蛇添足了，那它就抢前面的主效果了，不处理了，就这样了。题款：
我们选一个合适的词儿，喜气啊，提个词儿。好，下面老师带着大家把印泥拿出来啊，章比较重，清晰，盖在画面上。好，清清楚楚盖好一块红。左下侧这个压脚章，我们要盖的略微靠下一点，不要太靠上。这块空白尽量少给它留这角，这样画面就整了。好，画画好了，喜鹊也学了，重点是又巩固了上次画8格的某些知识。希望大家在课下练一练，通过画喜鹊，通过画其他鸟，把您掌握鸟的造型的知识，把您用笔用墨技巧的知识综合在一起。画鸟是大家必须要练的，花鸟画，鸟不能不练。喜鹊这么好的题材，喜闻乐见的这样的鸟，我们应该多画，让大家在画面里面经常体现出这种喜气洋洋的感觉。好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